其实这个命题我特别想跟您聊，就是偶像到底是什么？我觉得偶像是，质疑，偶像也是信念呢，偶像是生意，偶像也是价值啊，偶像是忍辱负重，偶像也是大放异彩啊。你的都是褒义词，不是对应你一下吗？你会觉得你最初出道的时候，也像一种集体无意识狂欢的产物吗？或者说跟它有关系吗？你会这么觉得吗？我觉得有某种方面的，但是我觉得起码大家知道自己喜欢什么，为什么要做这样的选择？我觉得那个不是完全无意识的，但它确实是场狂欢，怎么感觉你的那些追随者他们的热情呢？那种非常充分的那种热情对你，你了解多少呢？我好像离他们很近，但是也很远。我们的见面无非就是演唱会，偶尔一些公开的商业活动，然后其实就是各自生活着。但是你在他们生活中却扮演一个特别重要的角色，他们对你产生了一种很强的亲密感。但实际上又很远的一个人，其实某种意义上，这种东西对来说很矛盾吗？首先我是不愿意把他们称为粉丝的。更小的时候，我没有觉得大家特别的不一样。因为大家都是在那个年龄。可能面对的就是学业，面对的就是刚刚起步的一些梦想，并没有更多的来自生活的鞭打。但是随着就是时间的推移，就是有很多这方面的一些进展吧，然后人生就开始有一些不一样的走向了。所以它其实是有成长和陪伴性的。中国这个现象是从你开始吧？中国社会这个现象，从最初05年选秀开始，04年开始吧，最早超级女声是开始，就慢慢形成一种新的这种文化方式。他们形成了一个崭新的这种歌迷的组织，就这个东西是个变化。我觉得这是因为节目所带来的，因为它是一档成长性的节目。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可能不太一样的。就比如说我们这代人，或者再比我上一代人，觉得支配我们生活中的一些重要的事情是一些重大的历史和社会事件。然后我发现到90几年，就是更年轻的孩子，去支配他们重大的人一生的历史性事件，其实是娱乐事件。对很多人来讲，05年是个巨大的历史性事件，这种转化了。对。所以你是他们的一个标杆嘛，他们的一个。但你知道自己的这样的一个位置吧？他们的标杆吗？对，就是他们或者他们中成长记忆中非常重要的一个事件。其实你也变成某种借口，某种意义上，对。我其实没觉得这么重要。包括我其实，在比赛结束之后，很多人问我说：“你上《时代周刊》你怎么想？”我说：“不是我上《时代周刊》，是节目。”我说那个其实跟我没有关系，我只是一个符号而已。刘璇只是一个符号而已。大家可能看到的我还是一个非主流发型的人。然后你会飞速的一下去成长，那么一撮。那个输的是什么感觉？就火箭突然上去了，那是什么感觉？到底一下子被推到那个地方，就很多问号，就是问号，各个方面的问号。没有人可以帮你解答。但是你那个时候还是一个非常美好的理想，说，因为我想成为一个职业的歌手。然后，可能这是我的工作吧，我就会你有可能很多猜测，大家只会不断的去制造节目，但是并不会为了一个歌手或者一个艺人的一个培养，去做更多的更全面的事情了。其实本质上对人并没有那么看重。本质上我觉得没有。虽然10多年过去，但我节目的钱用来越来越多了，节目的质量做得越来越好，但是这一点我觉得根本没有改变。其实那天我去看演唱会，感觉还挺强烈的。你的歌词也好，表现也好，其实在表达年轻人对个人自由的寻求啊，包括台下观众也好，一些情况下是一个反叛的一种姿态啊，某种这种反叛又被非常安全的放在所有的铁的那个栏杆的中间里面嘛。那你会有时候会想这种
就这种反叛性啊，到底意味着什么呢？对你？有的时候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会觉得就像我刚刚说的，我可能会讨厌我自己。就是如果聊到反叛这个词，我觉得我绝对有。但是我又觉得，有的时候我怎么觉得我那么不够呢？我会有这种感受。然后我也想过说，如果我是一个男性的话，我会更勇敢的。是因为我是一个女孩吗？上海就是忙这些演唱会是吗？对，我上次见您的时候是上海演唱会，对5月份去了2趟欧洲，去法国阿尔勒那边。是梵高最后晚年在那儿是吧？对，阿尔勒啊。对，再就是去一些我可能比较喜欢的，有一些历史的底蕴的、有故事的一些地方，包括之前去摩洛哥，尤其是去菲斯老城的时候，它是完全保留在中世纪的那样建筑，包括生活方式。那些古老为什么会这么吸引你呢？我想它代表着一种，就是说，可能有点大，我觉得。没事，咱们往大了说。不是，我觉得它代表着其实人类的一直我们到我们今天的一个很重要的一种过程。我觉得它的底蕴更深厚，然后包括就是它的一些表达方式，也不是说一个特别直白式或者特别简单粗暴化的。我更喜欢那样的一种蕴含式的一种美。你会有意识抵御直白吗？因为我们现在整个社会进入一个越来越直白的方式。我觉得也许我有一点。我之前没有感受，但是我近期有很强烈的感受。我觉得我都很惊讶。比如说那个很年轻的孩子里面，眼睛里面的一种欲望，其实很难讲，但是你可以很清晰的感受到，或者是他对你说，我其实就是不想成为网红，我想成为明星。我挺惊讶的。对。你最喜欢什么样的表达呢？比如说，如果它不是这样的，你心目中那种良好的表达是什么样的？我其实不认为他错了。我认为我有问题，所以我就会对自己产生怀疑。我就会觉得，是我出了问题吗？是什么问题？我也会，比如说跟经纪团队会吵起来。包括在西班牙这一次，还为了这个工作，我们就是闹得很不愉快了一次。然后我当时就情绪特别激动，我就走了。而且是在巴塞罗那的半夜。然后我身上1分钱都没有。然后我就这样走回去的，很远，我也不知道我怎么走回去的，我也很惊讶。但是这段经历对我来说，我觉得是非常特别的。你在发火的时候是什么样子呀？我这一次其实特别的不像我。因为我以往就是说不开心或者怎么样，我说我可能不讲话。但我这次是特别激烈的。当然我有可能喝了点红酒的关系。我们要点酒来喝。然后就在说到这些东西的时候，我就真的有点爆了。然后我就是觉得我特别失态。后来这件事情回去，我还检讨了我自己，我觉得我不应该这样对工作人员。对，可能也许在那样的一个，也是在那样的一个国度里面，我可能就比较对另一个空间里面。比如梵高这样的东西，它会对你的有直接的刺激吗？我觉得有的时候其实也蛮羡慕的。因为我自己觉得我自己的性格当中，其实有一些我自己不喜欢的东西。就是我会觉得我自己有那种就是没有那么强烈的旺盛的生命力。但是可能我很向往
那样的一种。你什么时候开始觉得，就是意识到这一点，我好像没有这么你说你羡慕那种旺盛的生命力的？我觉得它是一直积累，一直积累，然后突然，然后可能突然某一件事情会引发你的一个思考。我记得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我做了一张唱片叫《会跳舞的文艺青年》，因为在那张唱片之前呢，唱片公司整个定位基本上是偏就是舞台表演型的，但是就是好死不死，那一年的某一个时刻，我突然看了一张我自己做的一个小型的一个不插电的现场，我就发现我其实没有一首歌是唱跳的，我就觉得好像有点不对劲了。但是那个东西其实已经事隔将近5年了，然后你才突然发现说好像缺点什么东西，好像有点不对。再隔了1年发《再不疯狂我们就老》的时候，也是我突然发现说，我好像这么多年除了工作以外，我真的没有别的爱好。我觉得我好像没有真的去感受过，我离生活很远。如果我继续这样往下活着的话，我就很悲哀，所以我就很想改变。